注意把这个坏东西拆出来。你把这两个碳刷拆下来检查。拆下来看一看。这碳刷已经磨没了，这边还可以，这边已经不行了，只剩这么一点了，所以这是它的问题，换个碳刷。车上找了2个新的碳刷，刚拿回来，把它装上去换了，试一下。装回去，插上电试一下。